努力啦，爱搁努力，为我祈祷，为我祈祷，我继续我的这个人生会当，莫较侪意外安尼吼。好，来，安尼咱伫即个过程，咱来看，时间咧个接近55年的时间，咱伫南口教会的成长，咱是毋是有发觉？咱是围伫咧内面，还是咱已经有伫咧外口？互出面头尾的人知影，我南口教会伫倒位？我要做一个 test， 就是我拄仔伫咧即个文化一路，拄仔落交流道遐，毋是有一间麦当劳，我拄仔来的时候，我有一工带我细囝去食麦当劳，我就甲麦当劳的即个工读生请问一下，我刚搬过来没有多久，那个林口教会不知道在哪里，我想去那边看一下，不知道在哪里。这工读生可能较少年，唔知影伊就去问人，他说开始无啥钱，这样好了，我跟你讲，我问一下，林口幼稚园，林口幼稚园，私立的林口幼稚园在哪里？哦，我知道了，在那个竹林路啊，在哪？我就甲他讲你要怎么走这样？现在遐日子话，咱也知影，当然咱感谢上帝，因为咱的幼稚园安怎，咱做出口碑啊，每一位遮咱的社区南口地区的人拢知影咱的幼稚园，总是较可惜，这毋是无好，较可惜，咱的教会以外的人生是安怎？是竟然无人知影讲有咱南口教会伫咧遮55年，有啦，有一个可能伊迄是经理。你讲，有啊，在我们隔壁那边啊，那边有一间林口教会，迄是啥？林口灵粮堂啊，是不是？在那边而已，在那边而已，叫我听下。所以，咱会当来思考一件代志，咱咧做社区的工作，有遮个社区，咱的遮个事业的单位，当然咱是有一定的事业的单位，而且55年的时间，当然咱一定有30年的历史啊，无简单。感谢上帝，互咱会当有30年的历史这个过程，咱看到咱南口的所在有遮个乡亲，咱知影这个对面国校的校长姓啥？无啥错，咱的理长姓啥？这拢我爱学习的但是毋是我爱学习，咱做阵来学习的。咱的警察局的分局的局长姓啥？那其实咱家己是毋拢会当去拜访，咱拢会当安怎？对咱这个社区的兄弟姊妹，对咱这个环境，因为最重要的一点，因为咱是一家人，咱是一家伙啊！咱毋是来教会住的是个体，一个，毋是安尼啦，咱是啥？一家人。所以因为咱一家人，咱会安怎？我鼓励兄弟姊妹，咱爱起祭坛来敬拜上帝。迄个起祭坛敬拜上帝就是啥？伫咧倒位开始起祭坛？伫咧厝内面起祭坛敬拜上帝，伫厝内面起祭坛敬拜上帝是啥？就是啥？就是咱爱有祈祷的时间，是毋是？咱好不容易不管是虾米款的方式开始，咱咧，因为我来咱南口教会3礼拜久的时间，我知影一件代志，每一礼拜早起几点，咱有所谓一个祈祷会，几点？互咱的8点，好无？8点。其实每一工应该嘛会有人来咱的礼拜祷，是毋是？因为咱的礼拜拢无锁，我捌讲过，顶礼拜我讲过，无锁就是开了，咱就当遮来敬拜来祈祷。当然我毋是爱咱兄弟姊妹，咱一定要跪咧祈祷，一定要安怎来祈祷的方式。但是咱安怎用心灵甲啥诚实，而且咱来祈祷，做阵来祈祷。无得较即个咱的祈祷会，搁初开始，也是讲以前就本来就有祈祷会，我还搁咧了解中间啦，但是无要紧，因为安怎，咱有一群兄弟姊妹，愿意伫即个所在来祈祷，咱有兄弟姊妹伫咧遮咧祈祷时，就敢若亲像我有一工，我家己伫咧厝内面咧祈祷，我的牧师伫咧另外的房间祈祷，我拢毋知影。我的牧师祈祷的时间，无得较比较较久啊。我伫遐咧祈祷，煞安怎？煞袂晓安怎做阵来祈祷。后来我发现讲，牧师嘛咧祈祷，嘛咧祈祷，好，咱做阵来祈祷。咱伫主日的8点，早起8点伫教会有祈祷会，
所以伫遮邀请咱每一位兄弟姊妹，咱来食祈祷。咱的聚会时间是9点半，当然这咱会当过来调整，这拢无问。总是咱会当安怎，咱来开始来祈祷，是毋是？祈祷好无？无论什么款的形式的祈祷，拢欢迎咱伫咧这个所在来祈祷。大声的祈祷，细声的祈祷，心内面安静的祈祷，拢是祈祷。我说真毋茫讲，咱伫遮55年的时间，已经55年啊。其实，若用历史来看，无算真长，是毋是？咱若用几个台湾朝金轮教会宣教的历史，我还记我伫国家教会服侍的时阵，因逐年哦，因拢会将因即马几年哦，放伫咧即个门骹口一个。今年应该是我家教会137年左右吧，137年的历史啊。一年我家教会130，按照因顶管头前顶管教会头前写宣告137年。一年就安怎？一年就换一个啦，一年就换一个121。互兄弟姊妹会记住讲，教会伫咧迄个所在已经宣告，已经安怎徛去几百年几十年。咱爱会记住，这个时间当然真重要。咱有55年的历史，总是所以说，咱看咱的社区，以往有做的人还袂信主，拢竹林寺是毋是？顶若是我袂去过，我敢若听，袂去看。竹林寺伫咧咱这附近是毋是？当然，咱有真侪庙寺伫咧咱附近。咱若凊彩甲厝边头尾人问一下，因拢知影是毋是？好毋好？即个兄弟姊妹，咱开始做一款的日志，互南口地区的遮个兄弟姊妹、遮个亲戚朋友、咱的厝边头尾遮个乡亲，知影讲啥？遮有一间啥物南口教会，遮教会的兄弟姊妹都敢若亲像啥？厝内面的兄弟姊妹共款，亲人共款，咱拢是一家伙仔的啦。咱毋是家己伫咧遐咧祈祷咱尔，咱会当安怎做阵组织伫遮来祈祷，来应邀上帝。来互上帝伫遐得到荣耀，伫即个祈祷的过程中间，咱就会当安怎？咱就会当互相来关怀，互相来学习。我叫这嘛是一款的啥意外的人生，有上帝特别的计划。好，讲遮侪上帝特别的计划，最后一点要甲兄弟姊妹咱来分享。来，咱来看最后一点。第3点是爱安怎？咱做阵来读这内边来。顺服上帝的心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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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亲爱的兄弟姊妹，你敢是一个乖囝？我认为我毋是一个乖囝。我细汉因为牧师囝，有时啊，讲牧师囝毋是啊，大好就是啊，大歹。我拢捌经历过啦吼，我细汉其实足调皮的，阮爸爸讲啥物，当然阮会照做，但是啊，主日学吼，迄阵啊主日学拢8点，以前吼，阮迄个年代，讲8点，主日老师伫遮，阮爸爸规定讲，你要比主日学老师还要早到教会，当然迄囡仔因为阮兜住宾馆楼顶，落来，我甲阮小弟两个就坐第一位遐，你偌坐遐。我就坐遐7点50分，8点7点50分就坐。其实定就安怎，诚热啦，上课，因为我拢知阮妈妈是主日学老师，迄阵教会足细间，20-30个咧聚会，阮妈妈主日学老师，伊拢会看迄个教材，前一下我就偷看伊个教材，明仔载咧讲啥，我就知，老师咧讲，然后我就举手，有拄时啊会甲吐一个，老师你讲错了啦，足热的，我爸爸对阮要求愈来愈严格，迄个爱餐来了，牧师囝伊洗碗，爱餐了，牧师囝伊洗碗，打扫啥拢有吼，教所有大大小小的代志，阮拢捌做过，我拢知影。我开始就安怎？开始就埋怨。阮爸爸一直要求，阮阿妈埋怨，伊就愈要求。第3点要甲兄弟姊妹分享，顺服上帝的心。顺服上帝的心，咱一生中间，
上帝常常借着真侪个方式，伫咧遐来引带咱，毋是干那阮为一款的方式，毋是哦，是正侪个方式，伫遐来引带咱，咱来回想哦，上帝会引带甲带领，咱来感谢上帝。所以，我家己的经验啦，得到一个小结论，就是讲，真高度的自我，真悬的自我，定定，互咱无法度知影上帝的心。我的身份若做的时阵，上帝的心意就咱就听无。安尼有了解牧师咧讲的意思无？我所以我相信团结吼，咱的即个成教员朋友，或者较捌耍过即个游戏嘛，就是讲话时阵袂当讲我，咱来刺激伊去讲我，知影吼？比如讲，今仔日真欢喜，牧师来教会讲道，哦，毋是讲我来教会讲道，哦，今仔日咱看到真侪兄弟姊妹，哦，拢来聚会，啊，我感觉真欢喜，我讲着一个我，袂使我袂使有我吼安尼，所以伫咧即个你伫我较济的时阵就安怎，上帝就安怎，就无去啊，哦，上帝就无去啊，所以伫即个过程中间，我较济，上帝就无去。我就开始要做我爱做的代志，食我爱食的物件，啊，行事为人拢是用我的啥，我的角度来看上帝的意思，来我的角度来看圣经上帝的意思。我，咱定定无在看，我嘛有时也会安尼，无明白，但是应该是安尼啦。看一段的圣经了后，应该就是安尼，上帝的意思应该就是安尼。我就照安尼来做，但是安怎？我若较济的时阵，咱就照我的意思来做，甚至是误解上帝的意思。伫圣经内面，咱今仔日所看即段的经文，大笔的经验会当互咱做一个反省。即大笔的经验，今仔日咱看伫大致上第17章内面的记载，以及撒母耳下卷第7章内面，其实拢有记载一段故事哦。两段的经文内面拢有记载一段的故事。这段故事就是大卫国王住伫咧王宫内面，所以有一天伊派人调即个先知拿单，对即个拿单讲，你看，我住伫咧即个啥，香柏木嘛，上头迄幅起做的即个殿院内面，宫殿大的所在是啥？豪华的顶级豪华宫殿。伊开始想说，但是上主的约柜，上主的约柜伫咧倒位？上主的约柜去伫咧倒位？住伫咧倒位？布棚啊！我住遮好，上主住伫哪？布棚啊！哎呦，安尼咁好，这大卫王安尼讲吼，所以这个先知拿单伊讲，上王啊！安尼好啊！你想要做啥物，你就去做啦。因为安怎，上帝甲你伫地啊。伊安尼甲讲。总是即个拿单暗时啊，上主对拿单安尼讲，你甲我的仆人内面对伊讲啥物？你毋通起造圣殿，互我住。自从我救赎以色列百姓脱离迄个埃及，一直到即马。我拢无住过圣殿，我拢无住过迄个起造出来迄个殿，我一直住伫个倒位，帐篷内面，帐篷帐篷内面。我从来无问我调来即个牧养遮个历代遮个主民遮个领袖，我从来无甲遮个人讲，无甲遮个国王讲，为什么你无爱我，甲我起造一个殿？用即个香柏木做的即个殿，我无安尼讲。所以你爱大卫讲，我上主万军的统帅安尼讲，你伫咧田园即个过羊的时阵，我甲你好调出来，我设立你做我的主民，以色列百姓的国王。这大卫设立做国王的过程，咱拢知影，就是安尼。所以无论你到啥物所在，上主安尼继续讲，无论你到啥物所在，我拢甲你伫地。上主的意思，上帝的意思是安尼甲大卫反复甲讲，无论你伫啥物所在，我拢甲你伫地。亲爱的兄弟姊妹，无论咱伫啥物所在，
上主拢甲咱三甲伫地，咱来了解，咱来知影。无论咱是毋是伫咧意外的人生内面，还是外口，上主拢甲咱三甲伫地。所以伫遮耶和华，即个上主伫遐答应讲，安怎要拍败你所有的对敌，爱赏赐你有好事。你死了后，咱你的先祖埋葬做伙，我会立你的囝做王，互伊的国安怎永存。伊才是为我起造圣殿啦，我要互伊的朝代一直续到永远。所以上主伊讲，伊甲大笔讲的意思就是，毋是伫咧你即个时代是啥，是伫咧你的囝儿孙的时代，才会当起。好，先知拿单伊就甲上主的话，甲伊的启示，每一件代志拢甲大笔讲。咱也知影，若一个青年要考试，还是讲伊家己有计划啊，我要做啥做啥计划，但是伊将这个计划甲你讲的时阵，甲咱时代讲的时阵，你毋好啦，你莫考迄啦，你莫读迄啦，你安怎？你爱考这较好，我感觉你这个较好，你会安怎？你若是青年的时代，咱若是讲咱即马每一个兄弟拢变青少年的时代，哪会我的爸爸妈妈，我就是要考，我就是爱读这个，你哪会？真生气啊！我嘛是会生气。大兵原本有一个真伟大的计划，伊打算要为着上主伫遐来起圣殿。其实咱若圣经若真正有迄个记载，咱嘛感觉真好，对不对？互上主住伫迄个圣殿内面，真好。我确是因为即个时机还未成熟，所以我有得到上主的支持，互上主伫遮好管。但是咱知影大笔伊确实有影是一个真好的领袖，伊无有安怎伤空伤芳，要安怎建造伊家己的即个殿，互上帝伫遐、上主伫遐来住。伊反倒转。真趣味，伊反倒转伫遐接受上主借着先知拿单所传达的信息，伊的话。其实圣经咱搁来看无，搁来即个18章，咱拄则是看17章，17章的即个15节以后16节开始，咱若有圣经咱看16节，而且有写一个感恩的祈祷呢。大笔开始。伊反倒转，伊无上帝伫遐来压求，伫遐来讲无。也讲为虾米？我着要为你起即个圣殿真好，你哪会？伊安怎？伊甲上主的面头前来，伊坐落来，伫咧遐安怎？献上感恩的啥？祈祷。现在兄弟姊妹，内面转来到祈祷的所在，伫遐安怎？伊祈祷，伊感谢上帝，伊开始提起伊对即个上主。上帝伊安怎样恩待遮以色列百姓，应允遮计划将来的应允，伊拢献上伊的感谢。亲爱兄弟姊妹，这是啥？第三点我要分享的就是，大笔透过今仔日看一段经文，伊顺服上帝的心意。伫咧即个世代，其实咱要讲做一个顺服的人，有简单无？无简单，因为安怎资讯太发达了。咱拢无法度安怎，无法度安静来听上帝的心意是啥。那咱透过这段经文，咱转来，咱会当来反省。当我的身份较少的时阵，上帝的声音就会当清楚。最后，咱来看结论。看结论。我来读啦吼，咱来看。意外毋是伫计划中间，却忽然挤进去咱的人生的行程内面。所以意外常常互人措手不及，也是真好来接受。但是咱嘛会发现一件代志，就是意外常常是一个真重要的转折点。有安尼的认知了后，无得较咱会更较珍惜咱生命内面的每一个啥珍惜。用心来体会上帝伫咱生命内面的安排，无论顺境，无论逆境，互咱会当更较接近上帝的心意。我说伫遮的结论是，毋
毋是完全了解，但是咱会当安怎接近上帝的心意，是咱会当家己拍落手。比如讲，接近上帝的心意，还有前8章、7章、5章，咱应该来思考。愿上帝来赐福帮助咱每一位家己姊妹。咱伫意外的人生的中间，有咧较咱嘛会当来体会，啥物是真实上帝的心意。咱三个安排来。那我呢，主感谢你的恩典，实在是阮每一位兄弟姊妹，阮是一家人，阮一家人内面，阮而且同心来向上帝恳求、求讨，求主你的心意来显明伫阮的内面。我得甲阮每一位兄弟姊妹，对于无共款的家庭来，总是阮其实有一个共同的目标，就是要将福音来传开传伫阮即个社区。总是无得靠阮继续还搁咧超找做的方法甲方式，有时阮紧，有时阮慢，有时阮自我做，有时阮无自我。总是阮知影，当阮自我哪做的时阵，阮就看袂到上帝你的心意。恳求上帝你来帮助阮，会当成做一个真实谦卑的人，来到主的面前，伫遐安静来听候上帝你的心意，爱阮所行所做。祝福阮在座每一位兄弟姊妹来帮助阮，伫咧无得通人生每一个意外的人生的过程中间，阮来体会到上帝你满满的心意伫咧阮的内面，你祝福的心意伫咧阮的内面。主啊，感谢你，搁一遍将阮所想、所要行、所要做，交托伫主上帝你的内面，求主你来灌护阮，会当互阮真实来接近上帝你的心。感恩恳求，奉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